咳嗽变异型气喘，其实它跟大部分的气喘是类似的，只是它的严重度不太一样。所以这些病人其实他常常出现的是在季节交替、早晚温差大、睡前，或者遇到比如说你常吹冷气、喝冰水，那气管就会敏感收缩，就会产生咳嗽的反应。但是因为他气管的呼吸道的收缩并没有影响到他的呼吸的现象，所以病人并不会出现喘的现象。所以常常民众会说，我只有咳嗽，我没有喘，我怎么会是气喘？原因是这个样子。那这些病人最常见的诱发的时候呢，我刚才有讲，温差的时候会，感冒的时候会，那变天的时候会。所以有些病人在出入冷气房的时候，会觉得呼吸道一段时间的敏感，那连续的咳嗽，这个也都是要怀疑的。那平常在保养的时候也特别注意，就是温差的时候，有些人会告诉你，自己会发觉说，我脖子围的领巾比较好了，其实这些都是一个过敏的反应。